你知道吗？真正的修行是修心，是修正自己，修自己那颗烦躁不安的心。修行的最高境界就是无念。无念不是不起念，而是念起不随心，不随境转。不怕念起，就怕觉迟。我可以起各种念头，但内心不起波澜，始终保持内心不动。无念的境界是将内心修炼至一种不为外物所动的状态。在这样的状态下，虽然念头纷飞如落叶，但每一个念头升起时都能够迅速觉察，并且不被其带走，心神不产生执着与挂碍，从而达到高度的觉醒与自由。有缘人，你是不是也喜欢动念？感觉不动念人好像不聪明一样。像我们的学校，各种的培训机构，目的都是在培养人们的智商，让人们的大脑越来越聪明。大脑越来越聪明，转得越来越快，越来越停不下来。一会一个念头，杂念纷飞，看起来很聪明了，但是人也开始烦恼、焦虑、痛苦。不动念并不是说让你没有任何的念头，而是你不要动邪思妄念，要动正心正念。什么叫动念？动念就是小我生出的五毒七情。哪五毒？就是贪嗔痴慢疑。七情就是喜怒忧思悲恐惊。那不动念是啥呀？不动念就是一无所念，一无所求，一无所得，一无所愿，一无所有的心境。只把心神能量用在学习、修行、觉悟、创作，不是服务上。不动念的人，他的心神能量是很集中的，很高效的。像分别心、执着心、攀缘心、妄想心、嗔恨心、傲慢心、疑心，还有贪婪心，还有痴心、偏见心，这一大堆的这种念头，它会把人搞得非常痛苦，非常烦恼。人为什么会动念呢？他只要不能摆脱小我大脑思维的控制，他就一定会动念，因为这是大脑二元对立的自我保护模式必然的结果。这个大脑它只要一动，就必然生出各种各样的邪思妄念。人的大脑，它是二元对立的思考方式、运作方式。什么叫二元对立呢？他思考问题的方式不是好就是坏，不是的就是失，不是对就是错，不是荣就是辱，不是利就是弊。他为什么会这么想问题呢？因为大脑是你的一个器官，它为了保护你的肉体、你的身体。大脑为什么这样运作呢？它是人类动物的本能性，它为了保护你，为了让你生存，它只能这么分析，因为它能分析出来什么是对你有利，什么是对你不利，什么是对你有害，什么是对你好。这样的话，你就能在这个世界上生存。特别是在远古社会、远古时代，这是大脑天生的运动模式。所以人的各种贪嗔痴慢疑，还有喜怒忧思悲恐惊，其实都是小我大脑思维从分别心到执着心到攀缘心、妄想心，这些一堆的东西，一堆的念头衍生出来的。
什么东西让你动念？让你动念的，邪思妄念的，一般就是只有身外的人事物，家人、爱人、孩子、父母、同事、领导、客户，这些都是身外的人，身外的事业、工作、晋升、交易合同，它都是一些事。你买了车，这个车被人划了，身外的物让你烦恼了。你的钱投资股票套牢了，让你烦恼。你想买个房子，但是没有钱，让你烦恼。让我们起心动念了，动念之后会有什么后果？向外抓取不得安宁。动念它会让你的内心煎熬，心神不宁。你本来很清净的一个内心，然后你粘着了一堆的念头，你内心就不清净，心神不宁。有的甚至表现出来的身体特征，比如发抖，就是内心里面想是想得太纠结了，整个身体发抖，这已经影响到身体了。第二就是动念，让你空转空耗能量，你的心神能量很宝贵的，这些妄念不停地在你心里面、脑海里面不停地转，它会严重损耗你的心神能量。你的大脑每天所消耗的能量占你身体的7%-80%，就是说最耗费你身体能量的就是你的大脑。你一堆的心事，你一堆的念头，你的能量会严重的不足。还有就是你心神能量如果不足的话，你就会胡思乱想，各种怪力乱神你都能幻想出来。在这种状态之下，你不可能做出很有品质的事情了，因为你的心神能量不足，你不可能集中能量做有品质的事情。你没有能力做出有品质的事情，就不可能赚钱。有各种各样的坏处，抑郁、焦虑，而且你只要动了邪思妄念，它就一定会让你被你的业力推动着演绎你的命运剧本。这个很严重，可能是好，也可能是坏，但是大部分都是坏。你会遭遇各种桥段，它会让你造作妄为，陷入各种人生的苦厄困境里。所以你一定要小心你的念头，说不定哪个念头一强烈，你就开始造作了。就像在电视上看到很多年龄比较大一点的人，他接到了那个诈骗电话之后，就鬼使神差的把他的养老金去打给骗子，而且任何人劝他都劝不住，警察来了劝他也劝不住，就像着了魔一样。就是他那个念头动起来了，完全控制了他的6根，他的身体，这很可怕的，就像附体了一样。他被邪思妄念给控制了。他醒过来之后，后来回想一下，我怎么做出那样的事？一念天堂，一念地狱，一定要小心再小心你的念头，不要让你的念头像附体的一样操纵着你的身体去造作。你不动念的话，你内心就很清净，很愉悦。不动念的人，他内心很清净，很愉悦，他不烦恼，不焦虑，当下这一刻的心情是非常愉悦，非常清净的，心无挂碍，无有恐惧，这是一个很好的状态。而且你不动念的话，你的心神能量就不会空耗了，你的身体会非常轻盈，很健康，
而且你有足够多的精力去专注做有品质的事。邪思妄念少的人，他更容易让人喜欢，不让人讨厌。很清静的人，很愉悦的人，他的智慧和能量都能散发出来，他的人生更容易富足，更容易幸福，更有福气。内心清静，你很有福气，你很安详，内心很平和，很宁静，那就是一种福气。纠结内伤是别人的事情，不是我们的事情。我们永远不要内伤纠结，反除内耗。咱们修行的目的就是让我们很快乐，很愉悦，再往前一步很富足，很丰盛。很多人在烦恼的身外的人事物，根本就不是最大的问题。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他无法控制不停运转，滋生一堆念头，不停反刍的大脑，然后也消除不了，清空不了这些念头，不能如实关照，不能顺其自然地活着，这个才是最大的问题。你说我的孩子不听话，我的孩子什么学习成绩不好，我很烦恼，它不是问题，问题是你的大脑滋生了这个念头，一直纠结。这是一个很高级的心法问题，不是别人的问题。问题不是身外的人事物问题，是我的大脑。你好好琢磨一下，是不是这个道理？你不动念它还是个问题吗？你动念了它才是真的，你不动念它就不是一个问题。我让它自然流淌，顺其自然，随意而安，事缓则圆，它还能成为我的问题吗？所以大家遇到问题，能解决的你可以解决，不能解决的你就让它顺其自然流淌。有些问题它可能永远都没有答案，永远都找不到解决的办法，特别是跟家人的相处，清官都难断家务事，几十年的业力互相纠缠，你说你怎么解决？你解决不了的，你干嘛还要纠结？要解决呢？这是一个无解的问题。那无解的问题怎么办？无解的问题就让它自然流淌，顺其自然，随遇而安，事缓则圆。就不解决，我们解决当下这一刻，我们的念头不再滋生。这个心法大家一定要学会，不然的话你会一直困在小我里面，你一直会困在你大脑思维制造的念头里面，很难自拔。你只要学会不动念，你当下立刻就可以摆脱烦恼，就可以快乐愉悦起来，就可以成为一个有福之人。有时和人交流，你感觉对方是个善人，感觉对方是个恶人，你不要感觉，你为什么要感觉他是什么？你不做任何评判就好，没必要去评判他是个恶人还是个善人，就让他自然自然的存在，自然的流淌。如是观照，不起分别心，不起执着心。一旦想明白了，就真的很简单。有时候我们知道要动念了，主观控制，但是当时的大脑感觉不知道该让它干嘛。很简单，只要你当下这一刻，你的内心它处于清静，处于愉悦，处于奉献，处于专注，处于学习的状态，这才是正确的轨道，其他的状态都是错误的轨道。你要扭转你的身心灵在一个正确的轨道上，
正确的轨道是什么？就是你学习，就是你很清静，就是你很愉悦，就是你在奉献，你在专注做事。错误的轨道是什么？贪嗔痴慢疑，喜怒忧思悲恐惊，这就是错误的轨道上，就是你内心升起了分别心、执着心、贪缘心、妄想心、嗔恨心、傲慢心、疑心、贪婪心，这一大堆的这种念头，你一定能够分别出来，你是不是在一个正确的轨道上？因为在正确的轨道上，你就是一个很清静、很愉悦，然后是一个在奉献的状态，是一个在专注的状态，是一个在学习觉醒的状态。就是这种状态之下，你是一无所念的，一无所求的，一无所得，一无所有，就是像镜子一样，人家觉得是人家的事，你不要活成别人，不要活在别人的期待里，别人是别人，你是你。很多人他是活在别人的期待里，他又升起了一个念头，别人觉得我很奇怪，怎么办？这就是一个念头，这就是一个妄念。给大家说一下，怎么做到不动念，不动邪思妄念。这个就跟你学习一项技能是一样的，需要你反复的练习。怎么反复的练习呢？就是每一件事，每一刻，你每一天都反复的练习内观。你观察自己在想什么，观察自己在做什么，问自己有没有动念，有没有在正确的轨道上。反复的练习才能让你的觉知力一直在线。有的人可能很快，几个月就已经达到这种状态了，有的人花的时间少，可能需要更长时间，1年2年才达到这个状态。但是你只要心里明白这个事的运作原理，你只要坚持去做，你的觉知力也会一直在线。只不过每个人的这个悟性，花的时间、精力、练习的次数都不一样，所以每个人达到这种状态的时间长短都不一样。比方说，你现在在工作，突然领导让你完成一件事情，比如说让你写一个 PPT， 让你写一个工作报告，然后你在想，这个事根本不该我来做，凭什么让我来做？我做不好怎么办？我花那么多时间和精力，我有什么好处呀？领导太欺人了，我很不喜欢这个领导给我派的这个任务。就是你大脑中一堆的这种贪嗔痴慢疑。那你真正的状态，对的轨道是什么呢？集中精力把这件事情做好，把这个报告写好，你不要生出来那么多的念头，去做就好了。你认真去做的每一件事情，都在为你将来迎接更大的机会做彩排。人生没有白走的路，每一步都算数，所以做就是了。把你全部的心神能量投入在做事，专注这样的心流状态里。道家有一句话叫决胜气质，就是不要过度用脑，过度用智。啥叫过度用智呢？就是你太聪明了，你太会算计利益得失了。你现在每做的一件事情都在为将来做彩排，你就记住这一句话就对了。不用太聪明，人只需要凭着本心去做事就对了。我求个心安不行吗？我认真的做好每件事情，
你用智力思考问题的话，它一定是二元对立的。我做了这么多，要么提拔我，要么就是在折磨我。你就是这样想吗？你用你的大脑思考，一定是这样想。这就是二元对立。有一种活法叫不动念的活法，其实更符合人生的本真状态。有的人很想得出来一个利弊得失的分析答案，其实没必要，因为因果它不是同时显化的。有一个词叫易熟，这啥意思呢？就是你种下的果子，它不会当下就发芽开花结果，它会在另外一个时空，另外一个时间点开花结果，但是这个种子已经在你的业力里种下了，没有白种的种子。所以说人生没有白走的路，每一步都算数。种子种下就是种下了，它会易熟的。你认真做的每一件事都不是白做的，哪一个机缘巧合之下，你就发现我之前做的这件事获得的这种体验和经验，让我做了这个决定，以后一定要学会不动念。动念只动正心正念，不要动邪思妄念。如果你学会了不动念，你人生一半的烦恼都没了。你只要学会不动念，你就是个有福之人。你看很多那种享清福的人，其实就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什么事都看得明明白白的，然后让它自然流淌，不干涉，随遇而安，顺其自然，照料好自己的灵魂、内心情绪，照料好自己的身体，人就很有福气，人人都喜欢。记住这两个词，随遇而然，顺其自然。但是我必须做好我当下应该做的每一件事情，让它很有品质。这样的人生难道不好吗？非要算计来算计去，这个不要做，那个是不是做多一点，那个做的是不是少一点。要懂得种子易熟的道理，大家把这些理念心法都掌握住，那你的人生智慧境界一定会提升不少，一定会大大的改善生活体验的。慢慢的心性就变了，心性变了，恶业习气也就没了，你的业力就变成正向的了，它会迫使你越变越好。我们修清净心，那是清净心的前提，就是你不动念，不粘着你的念头，不粘着身外的人事物，心里面干干净净的，清清爽爽的，简简单单的，这多快乐。如果你心里面一大堆的念头，一大堆的负能量在堆积，你整个人的身体会非常沉重，就走路迈步着都费劲，很多事情都是没有解决办法的。你要深刻的认识，承认这个事实，事实为大。你想跟家人的关系，就是跟父母的关系，或者跟老公的关系，几十年的业力它形成了，你是很难再用几十年去消化的，去解决的。它解决不了，它没有答案，没有解决办法。你尊重这个事实为大，就不要再纠结了。但是你可以当下立即清理自己的念头，让自己获得解脱，这个是最简单的方法。如果你一直纠结执着于想找到解决办法，那可能你的烦恼会一直缠绕着你，念头多了以后，
在晚上总是很难入睡的，一躺下就开始了，念头就在大脑里出现了，立刻清空。或者你跟自己对话，你说我现在要睡觉了，要休息了，现在大脑里面的一切人事物，一切场景全部清空，不能再滋生了。你跟自己的大脑对话，你这样一对话，它就好像空了，然后你把你的注意力关注在你的呼吸上，或者是关注在你的皮肤跟被子接触的触感上。为什么要关注呼吸呢？可以让你回到了当下，因为一呼一吸都在当下进行的，而且你的皮肤跟被子的这种触感，它也是当下进行的，所以你人整个就在当下了。你一呼一吸，又一呼一吸，然后每一次呼吸你都很有品质地把它做好，像完成一个功课一样，把这一吸做彻底，一呼做彻底。它是一个很无聊的过程，这个无聊的过程让你很快就入睡了。你可以试试，但是要多训练几次，因为这个睡眠也是需要训练的。人的逆天改命，让自己的人生变得更好，最根本之道还是在于你的心性的改变，业力的改变，恶业习气的改变，明心见性，大彻大悟的那种状态，这个是最根本的。因为这些东西能够不让你跟着剧本走，当你把自己的心性、恶劣、习气、业力都改变之后，你再用一些术的层面的一些东西去辅助，你会更好。如果你心性也不变，恶业习气也不变，业力也不变，你在术的层面花了很多钱，对你没有什么帮助的。一个是道的层面，一个是术的层面，先解决道的层面，再解决术的层面。有时候我们会有突如其来的无力感，这种无力感它本质上来说还是内心能量和智慧不足造成的。如果你是一个内心能量和智慧非常充盈的人，是不会有这种无力感，或者是各种奇奇怪怪的感觉的。牛人会有无力感吗？他不会，他只会有笃定感，一往无前的动力。那么到底要怎么修炼才能够让自己保持如如不动呢？接下来我将与你分享一个非常有效的训练不动的心法。打一个比方，我们要坐在汹涌流动的河水里的一块石头，虽然被河水不断地冲刷，但是我们却可以保持如如不动。这里所说的河水，其实就是我们脑袋里不断涌现出的各种念头，而你的内在一旦产生了负面的情绪或者消极的心态，这就意味着此刻的你已经被河水给带走了。大家觉得这个比方很形象，但是有人就问了，这听起来很容易，但是却很难做到，到底要怎么修炼才能够让自己保持如如不动呢？接下来我就与你探讨一个非常有效的训练不动的心法，看看你能不能有所领悟。首先，你闭上眼，尝试着把自己想象成是透明的，为的就是让能引发你自动化反应的所有外部的因素都可以从你的身上穿过去。你看像不像佛家讲的把自己给空掉呢？假如河滩里的这个石头都不存在了，那河水自然也就不可能把它给冲走了。如果我猛地这么一说，你体悟不到，
那也没关系，你可以先尝试从各种小事练起。打个比方，此刻你正在家里休息，突然传来了楼下的装修声，这个时候你立即做出了自动化反应，烦躁和愤怒，这种负面和消极的情绪由此产生了。但是请问你愤怒的目的又是什么呢？其实只要你稍微的审视一下，就会发现你的愤怒根本就没有目的。你总不会认为你可以通过你此时的愤怒让楼下的装修停下来，或者可以让他家直接停电吧？那你又没有特异功能，所以你此时的愤怒除了让你自己痛苦煎熬以外，没有任何目的，更没有任何作用。那么问题来了，那你为什么还要创造这种愤怒呢？你到底想干嘛呀？随着对问题本质的一步步深入，你就会发现创造愤怒的那个其实并不是你，而是你的思维。就像一台编好程序的电脑一样，整个过程是完全自动化、机械化的，是完全无意识的。其实你所有的消极心态在本质上来说都是一种对当下的抗拒，仿佛一直以来你的思维都在试图让你相信这种抗拒可以帮助你解决当下正在发生的实际问题。但是回顾我们曾经走过的人生，你就会意识到这是一个大大的幻想。抗拒解决不了任何的问题，这些以抗拒当下真实的发生作为本质的负面情绪、消极心态，对你当下所处的情境根本就不会产生一丝一毫的帮助，并且它们只能让你的处境变得更糟糕。你不妨回忆一下，是不是如此？思维所创造出来的抗拒，在刚才所说的楼下装修的这个例子里，其实就是你的烦躁和愤怒。所以真正让你难受的是楼下装修的噪音吗？并不是，真正折磨你的其实是你的思维因此而创造出来的对当下的抗拒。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说，其实家就是你最好的修行道场。任何能让你起反应的情境都可以转化为你实修的功课和途径。记住，把你自己看成是透明的，看成是一团空气，而不是一个固体的肉人儿。好，继续回到这个充满了楼下电钻装修声音的场景里面。现在你允许这些噪音，也就是这些造成你消极反应的东西穿过你。别忘了，你是透明的，你已经不再是那一坨肉了。请现在就从你生活当中的各种很小的事情开始练起，比如你家人或者同事的咳嗽，比如马路上汽车的鸣笛声或者警报声，比如楼下的狗叫声，比如地铁火车上孩子的哭闹声，比如漫长的堵车等等等等。你就修炼一点，把你在机械化反应之下，在内心所建造的那堵坚硬的抗拒之墙给推倒，然后告诉自己，这个世界上就没有什么事是不应该发生的。我接纳一切的发生，因为我是透明的，所以这些东西都会穿越我而去。这种让它从你身上通过的状态就是所谓的流经。你能做到这一点，你就将不再对外界的刺激产生消极的心态，从而做出无意识的反应。这样的你会变得无比强大，这样的你就拥有了真正的自主权。
你就是自己真正的主人，你就是自由的，再也不会受制于人，受制于外界的变化，再也不会被你的思维所控制。有缘人，感谢你看到最后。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回复一句如如不动。愿所有的负能量都不能伤害你，所有的恶念都将原路返回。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随缘加入会员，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随喜转发，传播善知识，功德无量。